台长告诉大家一个很感人的故事，就是慈悲。有一个关于一位法师，这位是修炼非常好的高僧大德，他有一个美丽的传说，说在古时候有一次战争当中，一位士兵正要用枪对着一位老法师要把他杀死的时候，这位法师对着那位士兵说：阿弥陀佛，你能等我一下吗？这个士兵话还没听他说完，跟他说：早晚也是死，你为什么要等啊？这个士兵的话没有说完，这位法师突然腾空而起，飞上数丈，瞬间又坠落下来，但是落地的时候竟是盘腿而坐，原来他已经进入了涅槃禅定，神识脱离而圆寂了。他的眼角还挂着一滴晶莹的眼泪。法师为什么会瞬间作画呢？原来在佛经上记载，杀阿罗汉、出菩萨身上的学者都要堕落无间地狱，这位法师悲悯这位要杀他的小兵，未免他造下如此大的恶业，宁愿提前结束自己的生命。那眼角的泪正是莲花上最美的露珠啊。所以我们人内心最深处的慈悲被这么激发出来了，所以很多人在看见别人死的时候才会感动，因为当别人还在跟你生活的时候，你没有这份感动。在人间我们会遇到很多可恶的人，要生气的事物，眼睛要经常浮现出这位老法师纵身飞起的身影，那飞起的身影当中拥有着无限的慈悲呀，让我们所有的气和恨都会消失啊！所以拥有慈悲心的人就不会去怨恨或者气恼，我们做人就不会生气。让我们学习观世音菩萨的大慈大悲，让我们的心紧紧地和菩萨在一起，让人间洒满慈悲的光啊。